哎呦，兄弟们，就这玩意儿，这麻辣串这不太板着太逼了。这是我点的蘑菇鱼丸跟小鸡肉串，兄弟们，这豆皮你必须吃啊，兄弟们，真的。就这小味儿，它能带你穿越，能让你回想起小时候，哥几个加一块凑他妈几块钱，搁校门口来一把2把的，拿了个大锅一涮，哥几个一人分点。那时候兄弟们没钱，但是贼开心。Hello， 我大老这水腿，兄弟们，今天过6·1，我找到了一个算是我儿时的一个小麻辣串，就是涮豆皮那个玩意儿，所以让我们尝尝好不好吃。OK，Let's go。虽然是麻辣串，但是有一个非常不幸的消息，我需要跟兄弟们说一下啊。我不最近治牙呢嘛，这个牙兄弟们神经摘了，大夫不建议我吃什么鸡架、大骨头、辛辣，还有粘稠的东西，因为大夫怕把我这个材料给它粘掉了，所以最近只能吃软饭，好像是这个吧，兄弟们，因为他这写了豆皮儿。兄弟们，这个是菜单啊，隔壁好像是个废品回收市场，兄弟们，这是大爷自己的，大爷你的产业链太广了。黄色的篮球，兄弟们，这小屋太好了，就这一个小桌。太板正了！哎呦，兄弟们，就这玩意儿，这麻辣串这不太板正太逼了。但我吃不了辣的，我挺遭罪呀，该说不说。咱家有水吗？卖水吗？不卖，你免费喝。好嘞，谢谢。大爷家不卖水，但是送水。兄弟们，咱回忆童年喝啥呀？那必是水儿。大夫不让喝可的，没招，先戒一段时间啊。哎呀，杰克，兄弟们，这是我的啊，真挺好，但就是啊，少了点什么，这个灵魂，没办法，那有病得治病啊。休息好几天，业务都忘了，兄弟们，咱先把包摘了。兄弟们，我终于找着这一把童年小涮串了啊，就当给兄弟们过6·1了，咱先来一个。就这玩意儿香，兄弟们，这搞点辣椒油，兄弟们，你妈的起飞了都得，牙真耽误事儿。这时候说给我来短信了，这月初手机又没话费了，这在外边拍摄流量话费用的太快了，我赶紧连个无线网充上啊，不然去营业厅又贵又不方便。我知道一个好地方，便宜充值又快，秒到账，最高能领取4元话费券，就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，我来教你们怎么充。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刚领了话费券，充值快，秒到账，点商城进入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领取最高4元话费券，月底或月初该充话费了，领券充更省钱，抓紧去评论区看看吧。这就是我找寻20多年的味道，兄弟们，太逼了！我申请这玩意儿呢，作为沈阳非遗儿童美食，太香了！你搞什么啊？我找你找了这么些年，我真的是。这是我点的蘑菇鱼丸跟小鸡肉串，兄弟们，太香了！当然，大姨还送我4个小荔枝，十分感谢。而且内心自己也过上了6·1儿童节啊，确实非常开心。这玩意儿如果嘎干嫩，我绝对能吃。哎呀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找点辣椒油，太逼了，兄弟们。很嫩很香，小甜味很好。你瞅这哪是小鸡柳啊，兄弟们，这都赶上大鸡排了。主打一个捡便宜，再来个蘑菇，这蘑菇给不少啊，该说不说。兄弟们，我立下毒誓啊，你等我病好的，我能吃辣的时候，我指定再来，我必须得感受一下完全体，真差点味儿。好吃，我真的不开玩笑，你们不馋吗？我现在一吃一个汗毛竖起，真的就是太让我怀念上学的时候吃这玩意儿了，真好，妈真得，兄弟们，你这玩意儿就是真鱼串，小鱼丸，软饭，我最近正缺这玩意儿。兄弟们，真的是有啥备有病啊！我这牙哩哩啦啦的得治1个多月，你说我这1个多月咋过着啊？该说不说，内心呢想死。这豆皮你必须吃啊，兄弟们，真的。就这小味儿，它能带你穿越，能让你回想起小时候，哥几个加一块凑他妈几块钱，搁校门口来1把2把的，拿了个大锅一涮，哥几个一人分点。那时候兄弟们没钱，但是贼开心。小时候吃到最后了，不都是这边一扒开，这个借他一扒，不都这回事吗？最后再来个荔枝，哦呦，兄弟，这小荔枝，哇，我的妈，太甜了！再来一个，哇，这荔枝这么好吃啊！好吃，哦，好像掉下去，小水果太逼了，无理多了不落，兄弟，这地儿太好了，强力推荐啊！搞定了，兄弟们，今日消费20块05毛，收我20，还白嫖1瓶水，白嫖人4个荔枝，兄弟们，你这是万分感谢，我该说不说，大爷永远是我大爷，大娘也是啊。主推就这个小地方，兄弟们，就里边这些小杂货，你就来吃豆皮啊、小蘑菇啊、小鸡柳的，哎，我真的这小味儿太对卤子了，你吃上你指定是开心，你切记铁着我一点不扒瞎，真的。当然，如果到时候人多排队，兄弟们千万别急眼，给点耐心，大爷大娘真的岁数大了，你能吃指定是你的福分，你切记。
那天直播跟兄弟们唠嗑说做梦是不是梦了董刺刺了？我也就是直播的时候跟兄弟们 battle， 比着唠着，我没曾想兄弟们，我当天下播我就刷了董刺刺了。董刺刺跟谁？维嘉打拳击，哇！你这兄弟们真是打在他身，痛在我心呐、你说也没有什么接触，我怎么就能梦着这个人呢？该说不说，董刺刺是真好，属于是六边形战士，长得也好看，个儿也高，完身材啥的也都够用。兄弟们，你真是完美。你当朋友处，你身边有这样的朋友，兄弟们，你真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分，你切记。当然，我挺想不仅限于在梦中跟董刺刺认识，但这玩意儿呢，兄弟们，这个要求确实属于是有点过分了。线下呀，我一个大社恐，我真是我见不了一点啊。就是跟兄弟们说一下，就董刺刺人很好。行了，兄弟们，多了不说，还那句话，承蒙兄弟们恩爱，我们下期见。兄弟们，大爷纯手工炸串啊！现在这手工不好使。哎呀，别大爷，你长命百岁，真的，你能一直好使，大爷，你能出一天单，我能吃到一天，就是我的福分，不开玩笑，真的。谢谢。哎，走了，大爷啊！哎，好嘞。想来大爷家吃，你就导航这几个山东包子、小径奶站，还有这个馋嘴麻辣烫就行啊。